大家好，欢迎来到赛车椅的世界，我是陈武元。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是简单的检测椅子异音的部分哈。我们第一个部分先看我们的上面的安全带框。安全带框部分若脚没有完全密合的状态，就像我们图片，没有密合状态的话，那也有可能产生异音啊。为什么会打开？有可能是因为你在安装或者在搬运的同时把它扯开来。然后第二是看我们的快琴的这个快琴钮部分它也会因为长时间使用磨损，然后产生间隙。这个都是我曾经都遇过的像这样子的话都要直接更换新品。旋钮的部分也是也有客人他曾经不当的使用然后在我们旋钮的内侧旋钮的内侧就是对于我们现在这个固定内芯的部分它里面那个钩都被它硬转到都没有那个可以对应的部分所以整个旋钮就不是那么的贴合在椅子上面这也是异音产生的部分。再来是弹性网弹性网的部分我们像 SR6、SR7、SR11 的部分它左右边各有5个那个弹性网钩原则上比较容易出现问题的都是上面的那2个左右边和最下面的那2个所以说在这个就像我们图片这样子这个可以上一点油或者是从弹性网钩跟我们椅子骨架中间垫一些那个像泡棉的部分也可以减少它的异音因为这个有可能因为你长时间使用了等等不管它有很多的可能性它导致它变形等等的产生异音。然后再来是同椅的部分像德国的部分的话像 PP 还有 PPF1 系列的话，它在我们的那个钢索下面的弹簧上面，它都会直接再包覆一个泡棉这就是要减少它跟同椅的底部玻璃纤维直接做摩擦产生异音的部分。像我们正面的部分也有几率我们同椅的底部它退胶了所以说像那个退胶的话，就只能整个椅套拿下来，重新再将底部用强力胶粘上去，才能减少这个问题和异音的部分。然后同椅的话，一开始先检查我们上面和下面就是左右边的部分的安全带框这个塑胶件有没有完全的贴合和锁紧我有遇过。它里面的螺丝要锁紧的那个螺丝的塑胶件的部分那边它有裂开来我曾经有遇过所以异音的部分也是从这边出来的。同椅相对比较简单现在要讲的就是我们下面的那个弹簧的部分像大部分的同椅都是用这种椅套挖压手，然后再加上一个弹簧来做固定。然后这个会因为你长时间使用之后，你的泡棉塌掉等等的，变成你的那个挖压手的部分就整体就撑不起来所以它的挖压手就会变长变长的时候怎么办？它就会因为你可能车子在开撞到窟窿坑洞等等的，然后这个弹簧部分它就敲击到你的椅子的底部。异音就这样产生的越老的椅子越容易出现，所以怎么办假如你不更换椅套啦、泡棉等等的话，你可以直接将钢索的部分做打结我们这个方法就是让它缩短钢索的那个像这个就是我们钢索打结的部分就只有单纯把它打个结就好，你就可以直接缩短它的长度。然后装完之后装完之后它就会绷得更紧
它就不会像我们那个弹簧啊，或者是钢索部分，它就不会摇晃来去敲击到你铜椅的底部，然后产生异音。然后再来的脚架部分相对来讲，除了间隙啦，等等的，那就没话讲，那就只能直接做更新的部分。但有很大一块的部分也是因为在扳杆这个部分扳杆这个部分，像我们现在就是像吕靠的会多一个 C 循环固定座，还有我们扳杆司令点会因为你常常使用，长时间使用它开始变宽、变形等等的，那怎么办？你可以在已经变形或撑大的 C 循环还有扳杆座里面，然后拿布胶带，布胶带，我的图片是用红色的绝缘胶带，是因为让你们比较好分辨，用布胶带比较不容易破，然后适量的缠上去之后，就可以隔绝它们金属跟金属间的间隙和摩擦，这样才不容易产生异音，不容易产生异音。那今天的基础的异音检测就介绍完毕，以上谢谢。